鬼子要接管医院，鬼子要接管医院，他们要把所有的平民都赶出医院。由于你的一意孤行和个人情绪，你将会暴露一个秘密，一旦秘密被暴露，中山医院这个占领区的和平孤岛将瞬间成为人间地狱。慧莲，你怎么了？邓红，纪晓云的话绝不能成为我命运的那个咒语。 张东阳是你把他们带来的。这个女的是干什么的？就是她的未婚夫，偷了皇军的贵重药品，导致了这次发一八公。你胡说！你的良心坏了。你是谁？木星大佐现在是医院的军事代表。军事代表？陈慧琳，根据日军参谋部的通知。 这所医院已经被皇军征用为军事医院，所有的平民病人必须在中午12点之前全部撤离。征用？谁给你们的权利？这家医院是为了纪念孙中山先生，我们中国人自己建立的。你们凭什么说接管就接管？这个不是你有资格来问的。张东阳，你害死邓红还不够吗？为什么还要助纣为虐？ 什么是助纣为虐？报告太君，陈慧玲医生拒绝执行参谋部的命令。为什么？因为他们不想转移平民病人。陈医生，为了一世公平，我们对日本侨民的伤员也一视同仁，你看怎么样？ 日本心理医生陈慧琳的留日同学，一个具有双重性格和身份的人，他的出现使目前所发生的事件变得复杂起来。实在抱歉，西义敏郎博士，心理医生。 你来干什么？主明一阁下，您怎么也来了？木英大佐先生，我是奉行政院和贵军参谋部的委托，特别护送西义敏郎先生来的。西义敏郎先生现在是中山医院的日方副院长，请多多关照。副院长。 恕我无礼，谁也别想阻止我。木金大佐，你以为医院的事件还不够大吗？滚开！
开枪的话，就先打死我。这是军事行动，你给我滚开！请大总不要做傻事。机枪准备，准备时间。大总，你想成为被耻笑的对象？我可是你们参谋部三天中将亲自请过来的，你是不是想抗拒三天中将的命令呢？想一走了之吗？你要干什么？杀人偿命！滚蛋！杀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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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偿命！拜托了，孙志远代表，当你残杀甘富林和其他医生的时候，你有没有想过这严重的后果呢？不行不行！孙志远代表，我希望单独一谈。文静大总，孙春元代表，我可是为了彻底平息因你制造的这场麻烦而来的，请。难道你想杀了我？你有这样的胆量？我既没有这个胆量，也没有这个权利。那你来干什么？不是我要来，我只是个心理医生，是你的参谋部和三田中将请我过来的。西先生，你搞错了，我没有心理疾病。你是一个杀人恶魔。你到底想干什么？你的行为让帝国军人处于一个被动的局面。我在履行我的职责。在某些人眼里，你是帝国的英雄，但我来是要你不再做胆小鬼，不要背负背叛天皇的骂名。你说我是胆小鬼，而不是为了制造严重的政治和军事麻烦而被军法惩处？什么？我希望你跟200万战死在中国战场上的士兵一样，为天皇玉碎。这样的话，在你的骨灰盒上边，就能够覆盖代表着帝国军人荣誉的旗帜。
东条英机都亲自参与了青梅计划的制定。这个计划是针对我们一号侦缉来的，可我没想明白，那为什么派一个眼镜男的大佐来，而不是特高科的人呢？还有啊，他们只纠缠了霸一霸工，并没有对医院青霉素线索采取行动，这说明什么问题呢？难道？对啊，借鸡生蛋，时间是取决于战争胜负的关键。从邓红同志过敏性死亡，他们得到了青霉素还没有完全试验成功的信息，就是说借地下党之手摘现成的桃子。向豫北人传达中央军事革命委员会的命令，如果敌人要借机生蛋，让他们将计就计，打一个时间差，在日本人的保护下顺利的完成青霉素的试验。从截获的共党密电码可以判断，共党很可能已经得到了青霉素。查到出处没有？这个不好深查吧。您也知道，在我们的阵营里有不在少数的人是同情共产党的，更不用说像樊庆生这样中立的不问政治的留美教授了。我们总不能把他们都杀了吧？那也不忍纵容过度吧。铲除共党也是早晚的事情。不过就八路军和新四军的现状来看，他们就算是拥有了配方和菌种，无论如何也生产不出青霉素的。处长急电。苏总，小鬼子制定了一个青霉计划。看来这小小的青霉素已经引起了小鬼子最高层的关注。电告刘连，让他加紧对中山医院共党的情报收集和整理梳理，确认青霉素究竟是不是出自徐小云之手。哎，强子，你干什么？给我。我答应过你，一定会给你兑现的，但是现在不行。我现在就要，马上。现在给你是害你，这是我自己的事儿。你也会害我呢。你别啰嗦了，快把东西给我。对不起，现在真的不能给你。你怎么能骗我呢？强子，你有血海深仇，大道理我也跟你说不通。但是现在，我是不能让你再给医院制造任何麻烦了。齐小云，我为你做了这么多事情，原来这一切你都在利用我吗？医院，强子，我用我女儿的健康向你保证，总有一天，我会对你承诺一切的。总有一天，总有一天我。齐主任。哦，铁祥也在这儿。他好像不高兴啊。李院长，找我有事儿。哦，齐主任，你都看到了，这日本鬼子越来越不像话了。为了咱们中山医院，为了大家的安全，我希望咱们做事啊都能够谨慎一些。我做错什么了？你手头研制那个 IPP 新药是怎么回事啊？这不是我们医院研制的感冒新药吗？只是感冒新药吗？是的。哦，你看咱们医院接二连三发生这么多事情，我有种预感，好像要发生什么大事儿啊。大事儿？什么大事儿？甘主任被森成员打死了，而森成员呢又莫名其妙自杀了。李院长，
你想说什么？我只是向你提个醒，陈主任的慰问夫邓红是从我们医院出去出的事儿，他带的盘尼西林也一定是从我们医院带出去的。哦，然后就发生这一切了。李院长，您怎么跟我说这些？你是成功的病毒学专家，是医院的宝贝啊，我真的不希望你出什么事儿。啊，另外啊，希望你关心关心你女儿手术的事情。好了，我走了。困了，旧的不去，新的不来嘛。我这可是给你们献的爱情之花呀。元贞，今天是你表姐未婚夫的葬礼啊。未婚夫死了，他不可就自由了吗？你胡说什么呀？怎么了？我说错了吗？未婚夫死了，他就可以明目张胆的去偷别人的男人了。哎呀，你这是说什么呢？元贞，你别闹了。将军，为什么？为什么派一个心理医生来干预我们的青梅计划？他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西敏郎来自国内懦弱的左翼势力，有贵族给的臣粮。难道将军也害怕他？穆京大佐，你的这种做法能够平息孙春元给医院带来的这场暴乱吗？我，孙春元的做法使我们非常的被动，可你还去火上浇油。唉，这场暴乱不平息，霸医就不可能结束。你怎么完成你的青梅计划？可是那个心理医生杀了我们的孙春元少佐。西敏郎的到来是参谋部的权宜之计。那我该怎么办？是听他的还是给他来硬的？我倒是觉得顺从西敏郎的意思对咱们会有好处啊。西敏郎无意中是给你帮了个大忙的。等事情平息喽，你再想办法把他接走。陈主任，邓红博士是一个不可多得的麻醉学专家，他的去世对中国医学界是一大损失。你说过我会暴露一个秘密，那是什么秘密呢？邓红和你又跟这个秘密有什么关系？非常抱歉，目前我还不能说出真相。是你把邓恒介绍给我的，你们到底对我隐瞒了什么？你最好把事情告诉我，否则的话，我跟你没完。
好吧，那我告诉你。我是地下党人，邓红也是。什么？你跟邓红都是地下党？你们的秘密是地下党人的秘密，他更应该说是中华民族的秘密。那是什么？快告诉我。对不起，我现在不能跟你说，但是我可以告诉你，当初我就提醒你，一旦这个秘密被暴露，中山医院将会成为人间地狱。现在已经变成了现实。什么现实？你难道没看到吗？穆金和张东阳他们进驻医院不会就这样结束的。如果你不想给自己和中山医院带来更大的灾难，请对我刚才说的一切保持缄默。保持缄默？为什么？陈主任，请节哀。陈医生，我送你回去。不用了。谢谢你，西先生。部长什么时候散会啊？部长今天很忙，可能没时间去见您。那盘尼西林的事儿，中国是世界上率先生产盘尼西林，也是叫青霉素的第七个国家。那还不就是他蒋某人呢？蒋介石是拥有青霉素的主动权。但是同情共产党的樊教授等人已经通过云南的地下党将青霉素的配方和菌种提供出去了。那部长的意思是这些东西真的就在中山医院？部长说如果不是这样的话，参谋部的三千中将怎么会到上海来？怎么会让你一个学医的人去给穆京当助手？我当他们是因为我破获了邓红的秘密呢。张东阳先生，你不要小看了小小的青霉素，它不仅仅是暂时需求大量的抗生素，而且它是人类医学界的一个里程碑，它的价值已经远远超过了医学的价值。我明白，它更具有经济、战略乃至政治价值的蕴含。不愧是一个学医的，一说就懂。知道这次部长叫你来的目的吗？请指示。葬礼进行的还顺利吧？还顺利。邓红同志，不愧是坚定的共产主义者呀。他早就做好了牺牲的准备。可没想到的是，竟然是陈医生他自己暴露了邓红的秘密。作为邓红的未婚妻，我能理解他，他也不是有意的。虽说无意，可造成的后果却很严重。有多严重？一号针剂的失败肯定会引起日本人的连锁反应。我怀疑他日本人借甘富林死的事件进驻医院就是一个信号。甘主任事件是强子为了给我女儿手术偷了重要的药品引起的，孙春元不过是借题发挥罢了。
这个强子他为什么要这么帮你？因为我答应他，如果他能转移跟踪者的视线，我就给他弄手榴弹。可是我欺骗了他。他要手榴弹干什么？杀日本鬼子。他和日本鬼子有血海深仇。这样的人我们应该团结。这可是一匹不受控制的野马。好了，先不说强子了，老齐啊。你知道细野敏郎的情况吗？细野敏郎是陈主任在日本东京帝国大学医学院的同学，他来上海已经好几年了，在租界开了一家心理诊所，很得西方人的认同。这么说，这个张东阳也和细野敏郎是同学吗？能调查他吗？已经开始调查了，从这个人一出面，就能让孙成元少佐自杀这件事上看。他的确是负有一定的使命来医院的。什么使命？现在下结论还为时尚早，咱先不管他了。老齐啊，从邓红的尸检上看，你第一次合成并不很成功啊。时间太急了，很多事情我不得不因陋就简，所以老齐啊，上级并没有责怪你的意思吗？可是我没有完成好交给我的任务。虞美人同志有新的指示。虞美人有什么指示？我们的运输补给船只远远被盟军击沉，缅甸的战略通道也始终没有打通，这就给本来在战事上就处于下风的帝国军队带来了严重的后勤打击。我们要想得到青霉素，就必须创造一个和平的环境。中国有句俗语叫做水清则无鱼，可你把医院搞成了一个军事化的医院，这就务必要实行军事管制。在这种情况下，地下党还不吓跑？在这个医院就是有青霉素，在这种情况下它也就不存在了。那将军的意思是，日本参谋部制定了一个青霉计划。青霉计划？计划的实质就是，以最快的速度，以最经济的手段，从中国搞到青霉素。这么说，木金上演了一幕接管医院的把戏，目的还是为了青霉素？是这样的。可是他们并没有对我下手啊。还派来了中立的西域敏郎。既然是水清则无鱼，我们就给他创造一个浑水摸鱼的机会，这样我们就可以在暗中牢牢地控制，以达到青霉计划借机下蛋的作用。所以我说西域敏郎那是帮了你一个大忙啊。难道他们是想？是的，为了争取时间，上级分析他日本人想要的就是你手上的成熟产品。上级有什么指示？虞美人的命令是，日本人要借机下蛋，我们就将计就计，在他们的保护下趁此完成你的一号侦缉计划。但前提是一定要保证不能让日本人得到青霉素的秘密。明白了。如果中山医院的上海地下党手中真的有青霉素，那么这次协助三田事件，伺机把青霉素弄到我们手上，才是真实的目的。这不仅是部长的意思，也是行政院的命令。老齐啊，你下面的实验将要在日本人的暗中监视下进行。你的基本保障就是目前的
和平稳定。我们需要，日本人也需要。虽然说这种局面是表面上的，可一旦被打破，他日本人在装聋作哑，那就不合适了。所以说呢，这就是他们为什么要派西敏郎来医院，平息这场罢医罢工的目的。你的意思是说，西敏郎跟日本鬼子是一伙的？我想呢，这只是日本人利用他的特殊身份而已。老齐啊，那么我们就借西敏郎的东风，马上开始你的实验。我懂了，那我先走了。等等，老齐啊，小英子的手术不能再拖了。潘尼西林。哦，这也是虞美人同志的吩咐。当初我就提醒你，一旦这个秘密被暴露，中山医院将会成为人间地狱，现在已经变成了现实。程慧琳，找到你可真不容易。张东阳，你怎么老是阴魂不散呢？无忧安排何时来渝？还是重庆怀仁医院的院长亲自给你发的？这么重要的事儿，你也不跟我商量一下？不过也好，你未婚夫也死了，你在医院也待不下去了，可以趁此机会离开这个是非之地。什么时候动身啊？我摆酒给你践行，咱们也可以叙叙旧啊。无耻流氓，你都把我看成什么人了？说到底，十年前我们还是同学一场，好赖我也追求过你，多少还是有点感情的吧。张东阳，你就死了这条心吧。让我死这条心很容易，除非你也死了这条心。很可惜，你心里还装着另外一个人。你心里装的是蜥蜴女郎，对吧？还给我！你混蛋，张东阳！张东阳，张东阳，你要干什么？滚开！十年前你做这样的事情，我可以当你年幼无知，而今天你已经是一个少校了。他是我的人，你以为你这样做就能得到你喜欢的女人吗？陈慧琳，我告诉你，你未婚夫的事还没完呢，你要向日本皇军好好交代你和邓红的秘密。在此期间没有皇军的许可，你不得离开中山医院一步。慧琳，为什么有我的地方总会有不幸发生？慧琳，听我说，我的心已经死了，为什么我所有所有的努力换来的却是一个不幸的结局呢？慧琳，你的心没有死，不但没死，而且更重要，你是被击倒了，你被接踵而至的打击给击倒了。但你是一个优秀的医生，事实上你扮演着拯救人类生命的天使。不，谢谢先生，我没有你说的那么好。戚主任，你还是不肯告诉我你到底在试验什么。老黄，为了你个人的安全，你最好不要过问我的事情，这也是组织纪律。组织纪律我当然知道，可是你不告诉我你试验什么，让我怎么协助你啊？我只需要你配合我的行动就行了。需要我做什么？我女儿的手术用药已经搞到了，你看到陈主任了吗？从墓地回来，我一整天都在找他。我希望你能和陈主任尽快的给我女儿做手术。
当然，这是我个人的要求。这个你不用解释，我这就去找他。为什么？为什么我身边的人都会跟着我倒霉？其实整个世界都在倒霉，慧琳。你未婚夫的死与你无关，所有发生在你命运里的不幸与你的命运无关，有关的是那份责任，极度的责任感。我已经撑不下去了。对一个医生来说，极度的责任感本来是优秀的品质，但不幸的是你生错了年代，生错了环境，在这个混乱无序、一切都被颠覆、一切都在倒霉的世界里，越多的责任感带给自己的就是越多的灾难。你说的对，我那极度的责任感正在伤害着我。我走了，我离开这里还不行吗？这个世界需要你，需要你那种极度的责任感。如果你走了的话，你的工作谁来接替呢？黄医生可以接替我的工作。说起黄医生，我差点忘了，他一直在找你。他说陈医生应该尽快安排小英子的手术。你离开了，小英子的手术怎么办？这个医院里并不只有我一个神经外科医生。撕下城堡，那是我最后唱的那首歌。沉默有时候会震破耳膜，不敢被风淹没，还要最后一波燃烧自我，因为我心还是那么狂热。爱有错吗？让一个牺牲另一个存活。谁说生和死不能够穿越？当我照亮长夜，那么不顾一切，每个感觉，那是我用灿烂与你吻别。看我熊熊闪烁，你才能记得我。看我淡了颜色，你就已。强或是脆弱，只有一支香歌。那是我。